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珍妮 Studio， 我是珍妮。今天给大家推荐10个实用并且免费的网站。第一个叫做完美看看，这是一个电影、电视剧在线观看网站。这个网站没有广告，布局非常的简洁大方。同类网站没有几个比完美看看的布局更让人舒服的。更重要的是，完美看看专注于高清视频的播放。每天为广大网友搜集最新的电影、电视剧、动漫等资源。完美看看电影网可在线观看全网，比如说腾讯、优酷、芒果 TV 等的 VIP 影视剧。喜欢追剧、看电影的小伙伴，赶快来试试吧。那我们现在来任意打开一部电影，看一下效果吧。点击电影，比如我们选择少年派的奇幻漂流，点击立即播放。那它的加载速度还是比较快的，我们可以拖着看一下。第二个呢是一个工具集合，这里有很多比较有趣的、比较实用的工具。比如说我们点击临时文件分享这个工具，如果您需要临时发送一些文件给同事、朋友，那么这一款工具呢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使用的方法非常简单，不需要任何的注册。点击要上传的文件，选择，点击上传。上传完成以后呢，只需要把这个链接复制一下，发送给您的朋友。您的朋友拿到下载链接以后，只需要在浏览器当中访问这个下载链接，点击下载按钮就完成了。除了这个工具呢，这个网站还有很多非常实用的、有意思的工具。比如说屏幕缺陷测试，是用于测试您的屏幕是否有坏点。比如说这一个亲戚关系计算器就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小工具，我们点开来看一下。那如果大家不知道亲戚的称谓的话呢，可以在这里面输入。比如说我选择我是女的，然后输入了爷爷的、儿子的、姐姐的、女儿的、弟弟，那么这里获取的就是姑姑家的表哥或者表弟。好，这个网站呢还有其他非常多有意思的工具，那么大家自己去摸索一下吧。第三个是一个日本的网站，叫做小森平的免费下载音效。那做自媒体的朋友可以在自己的视频中加入这些音效，并且都是完全免费的。作者也在这里说了，您好，我是在日本制作效果音的小森平，免费音效可用于你想用的项目，比如说电影、短片、游戏、发表、动画、舞台表演、广播剧、有声书、软体等等。您只要不是用于贩卖的话，都可以免费使用的哦。那我们现在来任意打开一个，比如说点击乐器，比如说点击这里的钢琴声，我们来试听一下。那我们想要下载的话呢，直接点击后面的 DL， 点击右键，链接另存为，就可以直接保存了。第四个叫做 Remove BG， 是一个抠图神器。那么对于 PS 用的不熟练的朋友，可以尝试一下哦。这个网站的好处就是可以一键抠图，比如说我们上传一张图片，那原始图是这个样子的，抠完图以后呢是这个样子的。那不需要我们进行任何的操作，只要把图片上传上来以后，立刻给你抠好图了，是不是非常的方便呢？第五个叫做 Office Plus， 是微软公司官方的一个 Office 免费模板。在这里大家可以下载到各种各样的 PPT、Word 或者是 Excel 的免费模板。比如说这个小学课程表的模板，我们点击下载，用微信扫描一下二维码，登录完成以后就可以免费下载咯。当然这里还有更多的 PPT 模板，当然这里还有许多 PPT 模板，比如说您是一位职场的朋友，
那么您需要做年终总结汇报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去下载相应的模板。大家看这些模板是不是非常的专业呢？很多时候想用个邮箱注册个临时账户，或者只想接收个验证码什么的，但又怕注册使用自己的邮箱，担心被垃圾邮件缠身，害怕个人的信息被泄露，这时候我们就用到临时邮箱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10分钟邮箱网站，叫做 10-Minute Mail。 那这里每刷新一次就会产生一个不同的邮箱地址，我们就可以复制这个邮箱地址去注册临时账户。那么如果需要验证码呢，这个 inbox 里面会产生一个邮件，那么我们打开这个邮件呢，就展示出了验证码，非常的方便。大家都知道目前的 Chrome 浏览器的用户群体非常大，但是呢，由于网络环境的原因，国内用户并不能直接访问 Chrome 应用商店。如果我们想要来安装插件的话，只能借助第三方插件市场来获取插件。CRX for Chrome 就是 Chrome 插件的下载网站。这个网站的特点就是访问速度很快，可以直接下载，还可以提供插件历史版本。那这里有各种各样的插件，比如说我们想给浏览器和视频当中去广告呢，我们就可以点这个 AD Block。 那么选择这个 Download CRX File from CRX for Chrome， 点击一下就可以进行下载了，点击继续就可以下载了。下载完成以后呢，直接安装就可以了，因为我已经安装过了，我就不再进行安装了。那这里呢会有不同的插件的分类，那大家根据自己的需要自行选择安装吧。第8个叫做龙轩导航，那这里大家比较感兴趣呢，可能就是影视这一栏。那这一栏列举出了很多在线观看电影电视剧的网站，当然也有下载电影电视剧的网站。如果您是一个动漫迷呢，那这里列举出了很多可以观看动漫的网站。如果您喜欢美剧呢，那这里也有很多可以观看美剧的网站，比如说人人影视。那日韩迷也可以通过这些网站呢去观看电影电视剧。那除了影视这一栏呢，还有一栏叫做软件工具。那这里列举出了很多比较实用的工具，比如说这里有很多网盘。那这里的在线工具呢，其中有几个前面我们已经介绍过了，比如说10分钟邮箱，比如说这个，这里还有很多图片处理，还有很多下载工具。当然大家可能目前主流的下载工具就是迅雷下载。那除了迅雷下载呢，这里也给出了很多比较好用的下载工具，那大家不妨可以去试一下。除了软件工具这一栏呢，这里还有很多的素材模板，其中 PPT 模板这一栏呢 Office Plus 我们刚刚也介绍过了，那大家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研究一下。那与龙轩导航比较类似的呢，还有一个老树导航。那这里呢，主要是列举出了几个在线观看电影电视剧的一些网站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看一下。第9个叫做极简壁纸。极简壁纸是一个期望呈现出简单、高效、美观的壁纸网站，灵感来源是爱壁纸 APP。极简壁纸网站建立于2018年5月1日，起初只是由于站长个人兴趣爱好，酷爱找各种壁纸。那这一个呢，其实也没什么可说的，大家只是根据自己的爱好去选择自己喜欢的壁纸就可以了。那第10个呢，是一个老牌的素材网站，为每一位作者都提供了个人主页，使用者可以关注、点赞以及给作者打钱买咖啡。除了视频，这一个网站呢也提供了数量众多的矢量图、插画、照片等无版权的素材，均可以免注册直接下载。好了，以上就是10个分享给大家的网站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哟。
如果你想看更多的视频，记得关注珍妮 Studio，谢谢大家。